大家好，在阿里山脉的硬壁下，隐藏着一片秘境，就在竹崎湾桥高速公路旁。这块土地占地1762.92平，朝北面向，位于一般农业区，可作为农牧用地，拥有水源、电力供应。更加珍贵的是，土地前方恰好有阿里山小火车的铁轨，犹如一幅自然画卷。目前已有租户种植树木，每平售价仅8500元，让您轻松拥有这份大自然的宝藏。这片土地位于竹崎湾桥高速公路附近，地处交通便利，但同时也远离尘嚣，环境清幽宜人，拥有水源和电力供应，为您的农牧活动提供了便利条件。而阿里山小火车的铁轨，为这片土地增添了独特的景观，为您的生活增添更多的乐趣与美好。此外，土地目前已有租户进行树木种植，为您带来稳定的收入来源。每平8500元的售价，不仅价格合理，更是一笔物超所值的投资。现在就是把握机会的时候了，不要再犹豫，立即联系我们09185338888陈姐，让我们一同探索这片自然宝藏，开启您的美好农牧生活。我是陈姐，关注我，为你带来最优质房地产